你听到枪声的那个状况是怎样？就是听到第一声的时候，想说是什么声音，然后就往外看了。然后那时候有看到那个男生，然后第二、三四声都是往那个店家射，然后第五声的话就是往我们店里的那个天花板去射。所以它是连续开吗？连续开吗？对啊。所以你听到第五声比较慢。哦，所以你听到1、2、3、4都是打在隔壁。对。啊，第五声枪响是打到你们店上方。对。那时候你人在哪里？我在店内啊。在店内。柜台。在柜台。所以你看到几个人下车？一个人。一个。对。长得高吗？中等。中等啊。年纪看不清楚。差不多30几岁吧，30、40岁。他是拿长枪还是短枪？短的。短枪。那是于今日下午14时18分，在本辖金华路一段某间当铺因发生一些疑似债务纠纷，遭一名男子持枪开了6枪，造成落地窗玻璃破碎，现场没有人伤亡。原因大概是怎样？现在初步了解，疑似是债务纠纷引起遭日开枪射击。那嫌犯的那个交通工具，像那个大白天这样开枪，那警方在第一时间已经调阅相关的监视录影器材，了解初步涉案的人车，现在正积极侦办追查中。已经有锁定对象了吗？有，现在目前有锁定一名男子，现在本分局现已全力积极侦办中。